真娘，我的人还是什么也没有查到。也许是前番风波打草惊蛇了，田本昌早就打点好了一切。辛苦了，崔小姐姐。没关系，这条路不行，我就寻别的路，总会有办法的。谢谢你，真娘。你愿为七九如此奔波，他在牢中也可心安了。这水都凉了，怎么不见伙计来添新炭呀？二位客官，哎呀，二位客官，实在对不住啊，最近店里啊人手缺得很，这耽搁了时间，还请二位见谅，见谅啊。前些日子何知府不是下令鼓励各家商户收容流民做工吗？你这茶楼的伙计人人都能做，怎么反倒还缺了人手？不瞒客官，咱们店之前呢确实招了不少流民，可这些天呢暴乱不是镇压的差不多了吗？那些在原籍有地、有家人的流民，那早就记挂着要回去，有不少人呐连招呼都不打一声，他说走就走了。您说这又不是知根知底的本地人，咱上哪找？找都没处找去，所以才耽搁二位，还请二位多担待，多担待啊！哎，行，货马上就上来了，来。崔小姐姐，我在想，这田本昌找的有可能不是磨工，而是流民。流民？没错，流民不知道磨坊的规矩，都不识字，且行踪不定。今日在这家，明日在那家，好控制又不着痕迹。我在想，这也许是田本昌盯上他们的理由。王大公，郑姑娘，东家来消息了。啊，给我。忽忆起那日夜探磨坊，曾见草溪，或可查流民。崔小姐，你看，流民常自备草席，若七九夜探磨坊时见过，那就八九不离十了。你和他想到一处了。田姑娘，老奴就送你到这里了。夫人说，你们田家做下的好事，她无一不知。你们攀上了吴守备，助他往七帅身上泼脏水，便是自绝于徐家。夫人绝不会再与你扯上任何关系。小姐，请。小姐，别看了，被人看到就不好了。华儿，停脚！你想干什么？住口！休得无礼。是，小姐。什么时候回来的？今日刚到。啊，今日回来的，挺好。你这回来都还没逛过呢吧？你走了以后，徽州变化挺大的，什么首饰、绸缎、胭脂水粉，还有那边开了一间新的糖水铺，味道跟咱们小的时候喝的一模一样。你要是哪日想去，我带你去。行，今日奔波定是累了，赶紧回吧。回吧。真娘，怎么哭了？
哭什么啊？陈娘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陈娘，我真的好想你，原谅我，陈娘。傻花儿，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花儿，徐大人那边跟咱们真的没有关系了。你们做下的那些好事，以为徐大人心里没数吗？此前只因圣上好青瓷，青瓷又依托好制好墨，徐大人这才肯提携田家一把。可如今你们又转去巴结什么吴守备，甚至连七帅都敢得罪。爹，徐大人是当朝名臣，又岂会再与我们有什么瓜葛？那清鹤先生那边呢？我早知徐大人太过在意官声，不是我们能长久攀附之人。清鹤先生也有了颓势，这帮人既然难依靠，倒不如干脆舍了干净。如今我们家有吴守备做靠山，还有什么徐大人和那个贾道士啊？怕大哥一同舍下的，莫不是还有华儿？瞎说什么呢，华儿？大哥怎么忍心舍了自己的妹子？你瞧瞧，我这不是派人好好把你接回来了吗？你要乖乖听话。徐大人虽不要你，可你毕竟是咱们家见过大世面的人，哥哥要靠你的日子还多着呢。对呀，花儿，都说兄妹同心嘛，关键时刻你们还得互相帮衬着才对。哟，妹妹这是衣锦还乡啊！这一路从京城回来，华儿累了，只想歇歇。大哥的忙啊，华儿怕是帮不上。哎，你这去哪儿？你站住！你看看，都是京城养的毛病。少说两句吧，老爷。华儿，等等娘。哥，南京的信。这帮混账，真把我田家当成金库了不成？哥，你消消气，是出了什么事了吗？那无为氏说京中另有一人，看上了御用监的空缺职位。两相竞争之下，咱们原先谈好的数目便不够打点了。那还差多少？5000两。5000两，我且1月内筹期方能成事。那间磨坊收回来的墨还有多少？约莫还有近1000挺，可即便全卖了，也凑不齐5000两。咱们还得另想法子。哥，还有一事，那李真还在暗戳戳的四处查咱们的破绽，似乎已经查到刘民身上。那赵衙役不是已经拿到知府大人签批的公文了吗？那李振怎么还生存下跳？李家人是乖乖去了几趟府衙，可他们的账目查不出问题，在公堂上答的也是滴水不漏。你这那姓张的他也不敢再为难。哥，以你如今的身份，什么样的女人找不到啊？你何苦惦记那李振？骆文谦下狱后，吴守备可是专门来信让咱们好好处理此事。哥，
咱们这回可得狠下心来，不能对李真心软了。不用你说，我自会处置。陈长师，我们找着一个给田家做过事的流民，就在库房呢，等您问话。走。夏大哥，夏大哥，就是他。哎，来，你好好说，你是不是替田家织过梦？没有，我什么都没干。还说没有？你若没帮田家做过事儿，你这袋子里的东西是什么？陈姑娘，你看这个，这是倭币。没错。私藏倭币，可是重罪。你若不把知道的全部说出来，我们现在就送你去官府。我什么都不知道。夏大哥，你是在什么地方找到他的？这几日，我们一直在搜寻流民，可这田家狡猾得很，他们用过的流民，或是跟随着磨坊悄悄转移，无影无踪了，又或是直接被送回了原籍。我们也是费了好大的功夫啊，才找到了这个家伙。他偷了田家的东西啊，害怕被田家算账，一直躲在旧街的老巷子里。我们蹲守了几日，才抓住了他。而且他特别不老实，稍微问两句就开始哇哇大叫。我们怕引起田家注意，就把他先带回来了。你们抓他的时候，有没有其他人看到？给我搜！来人呐！救命啊！夏大哥，我比。大人，你们想干什么？这叫擅闯私人！你可是无心？是，小人正是无心。此人之弟，状告李家私抓流民。今日看来，还真有此事。柴老爷，求您救救小人吧！几日前，李家磨坊悄悄找到小人，把我带到磨坊，说让我在磨坊里做事，可他们让我做的竟是通番磨。小人逃跑无门，被困了好几日。今日幸得柴老爷前来搭救，柴老爷，你可要给小人做主啊！张衙役，他一派胡言啊！他这是诬陷，你诬陷！大人，小人所说句句属实，不信您看，这是李家通番的证据。闭嘴！这是从他身上搜到的。通番乃是重罪。来人，将相关人等一律押回阜阳受审。是，我看谁敢！谁敢革命？不革命！有事好说。狗儿，放开！好啊，既然有人故意陷害李默，那我们李默也奉陪到底。正好到知府大人的面前，好好说道说道。咱们走。升堂。启禀大人，李家上下均已缉拿归案，李家长室李真、东家李锦东到堂受审。这是在李默搜出的通番证据。李真、李锦东，你们可知罪？大人，李默在徽州传承100年，100年来均是诚信守法，连失信之事都未曾干过一件，更何谈通番这等滔天大罪？这包倭币，连同此人在内，定是有人刻意为之陷害李默。还望大人明鉴，还我李默一个清白。
大人，这包倭币是我在李默库房内无意捡到的。小人看到倭币后被吓得魂不附体，但也知道兹事体大，不敢随意处置，这才收在了包袱里。大人，吴昕一派胡言，血口喷人！张衙役，您方才也去过李家磨坊，敢问一句，您可曾在李家磨坊看到有半点制作通番墨的痕迹？你们胆敢通番，必是要万分小心，岂会留下明显痕迹？说得好，大人，您细想，若是我们李默可以将制墨痕迹消除得如此干净，那为何会将这包倭币随意放在库房内，并且恰好被吴昕捡到？大人，您不觉得这一切都过于蹊跷了吗？那是你们百密一疏，露了马脚，也是老天要惩罚你们。知府大人，小人被抓回李默后，曾在磨坊内亲眼看到通番墨及制墨的各类用具，那些东西并不让寻常墨工接触，因小人是外地流民，才被他们强迫做工。小人所说绝无虚言。那好，我问你，既然你说是我们把你带到磨坊，替我们做通番之墨，那你定是知道我们李墨的制作方式了。我问你，你所见到的通番之墨用的是哪一种墨？如何制作？你们跟我说过，你们私下里做的是李家7烟古墨，用生漆和桐油烧烟，鹿角胶和胶。因我是外行，刚到磨坊，也只能做些捣杵的重活。甄长史，我说的可有错？吴昕，谁告诉你的这些？说，谁告诉你的这些？既是如此，那你自然是进过我们李家烟棚了。姑娘怎么忘了？你们带我进磨坊，头一处去的便是烟棚，李家烟棚，就在磨坊的西北位置，是也不是？没错。那烟棚中是何布置啊？自然是与一般烟棚一样，一边是烧松材的松烟窑，一边是点油烟的油烟棚。启禀大人，徽州几个月前闹了松瘟，而后我们李家又被田家强征了松材，遭了火灾。这松材几年内难得，于是李默重建之后，将烟棚进行了改造，将用不到的松烟窑移至到了李家老磨坊。因此，如今李家烟棚内并没有松烟窑。胡说！大人，明明是同时开工的，两处同时开工，我亲眼所见。大人，民女敢说，如今全徽州所有的磨坊都没有办法将松烟窑还有油烟棚同时开工，但除了强征松材的田家磨坊。这怎么又牵扯出了田家啊？大人，小人去李默之前，曾在其他磨坊做工，小人只是一时记错了，并非有意欺瞒，还望大人明鉴。吴昕，你满口谎话，还敢强辩？你说你去过其他磨坊做工，那我问你，是何家磨坊？地处何市？东家是何人？说。大胆无心，怎么不说话了？啊！大人，此人正言前后颠倒，一看就是有人背后替他编排，诬陷我李家，还望大人明察，替我李家伸冤呐！还望大人明鉴。吴昕，你若是说不出个所以然来，本官便立刻定你个诬陷之罪。大人，小人冤枉啊！小人冤枉！说。大人，李
墨通藩一案，人证物证俱在，传本府令，立刻查封李家及磨坊、李家人口以及所有涉及本案的墨工，即刻下狱，一一严查。无心，暂时羁押，等本案审结之后再做论处。大人，您这是何意？您刚刚收取的信件是何新证据，竟能让你颠倒黑白、扭曲事实？大人，我李默冤枉啊！好了，无需多言，立刻把李真和李景栋给我统统拿下！大人，大人明察呀！大人，大人，这乃是徽州父母官，怎可冤枉好人？大人，还请您明鉴啊！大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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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请您。退堂！知府大人，且慢！胡会长，三爷爷，拜见知府大人。徽州文会会长胡宣礼愿为李默担保。李默百年信誉，怎可能做出通藩之事？陈默长史陈继儒愿为李家作保。黄默黄山愿为李家作保。潘默潘若谷愿为李家作保。你们这些人到底想干什么？还不速速退去！若阻挠本官断案，一律同罪论处。大人，陈默与李默同在徽州墨业相交多年，草民陈继儒与李家多有来往，从已故的李家六爷，再到戚老夫人，李默的每一位先辈都是明知乡里的贤达，由此加封，草民断断不弃。今日的李默后人会背弃祖宗教训，做出通藩之事，请大人明察，万万不能让歹人诬陷啊！大人，草民潘若谷乃潘默后人，家父姓萨，李家真长氏多有照父，仁义宽为表率，请大人开恩。知府大人，今日我等前来，绝非有意为难大人，只是想让大人给李家一个机会。如今有人控告李默通藩，李默也该有权自证清白才是啊！是啊，大人，李景东愿携李家6房7房入狱收押，但李家8房早在10多年前就已经被李家除族了。即便李家有罪，也罪不及出租之人。大人，这是徽州宗族自古以来的规矩礼法，还请大人通融。请图说，请图说。肃静，肃静！本朝法度虽基于宗族礼法，但李真继室、李默长氏，此事他不能置身事外。大人，民女绝不会置身事外。今日真娘承蒙各位墨业前辈作保，斗胆向大人要20日时间，为我李家，为我李默自证清白。大人，徽州文会愿为李默长史李真作保，还请大人给李默机会，自证清白。大人，陈默愿为李默作保。大人，潘默也愿为李家担保，请大人开恩。黄默愿为李默作保，请大人开恩啊！请大人开恩！肃静！罢了，李真，本官
官这次给你这个机会，待20日太久，本官只能给你半月的时间。半月之后，本官开堂再审。倘若你们李家不能自证，本官将依法重判，绝不姑息。民女李珍，多谢大人。谢大人。记一下，李景东。退堂。是。景东叔，景东叔。景东叔。甄丫头，别难过，去做你应该做的事情。咱们厉家全都指望着你呢，啊！景东叔。景东。景东叔，你放心吧。真娘，真娘，爷爷，哎呀，你可吓死我们了！爷爷，景东叔还有三叔母、大伯娘，他们都……又是他田家给咱们李家栽的赃，不行，这事不能这么算了。我现在就进去跟他们理论去。娘，回来，找谁理论啊？今日在堂上。本来已经拆穿了歹人诬陷李家的阴谋，可谁知知府大人突然收到了一封信，突然改了口。我猜想，那应当是田家人背后南京高官出手压制。这田南昌把一切都安排好了，你找他们理论又有何用？这家人真的是太坏了。那大伯娘和景东叔他们怎么办啊？这田家有他们的靠山，我们要循循我们的门路。收阳公主素来赏识李家。我这就启程去南京参见公主。若是公主能给李家一份情面，便一切就有机会。娘，先走，走。这群半截入土的老家伙，敢来坏我的好事！本少，你务必提防着，绝不可让李真再掀起什么风浪来。哥，你放心。田本昌。是你指使人诬陷李家同藩的，对不对？我干什么？与你有什么干系？同藩是本朝重罪，这样做不仅会害了真娘，还会害了李家的10几口人。你为什么这么做？是李真逼我的。他和陆文谦勾结，屡次三番坏我好事。我若再不出手，田茂在徽州牧野哪里还有容身之处？真娘是从我们一起长大的榜样，这样做可还有半点良心？你们伤天害理的事情做尽，就不怕遭天谴吗？吃里扒外的东西！大哥，别把自己当什么圣人，你不过上徐家退回来的废人。你若不老老实实给我待在家里，就给我滚出田家去！回你房间去。哎呦！那批货收拾妥当了吗？哦，都按哥说的，都打点过了。可如今外头风言风语的，咱真要在这个节骨眼上晕没。你给我记住，要是不能按时给吴为师银子，我便拿不到用监的职位，咱们田家就会前功尽弃。到时候，吴守备要是撒手不管，你跟我都是掉脑袋的罪名。这批墨
说。那尚未凑足的银两怎么办？若是华儿还有徐家照拂就好了，咱们还能靠一靠。这华儿，民女李珍见过公主，愿公主殿下福寿安康，万事顺意。李默的事，我已有所耳闻。你若是为李家来求情，那就回去吧，我帮不了你。朕娘此次前来，并非是为了李家的事情。想必公主早已知晓，因李家、田家落家之事，七帅被南京五守备参奏。朕娘此次前来，是想问公主，朕娘可以为公主、为七帅做些什么？七帅又与本公主何干呀？朕娘听闻前几年倭寇猖獗，曾一度深入到福建作乱，杀人越货，所到富庶村庄，死伤者往往甚多。幸而七帅带兵前来，这才护住一方平安。而被七帅护住的村落当中，其中有一处名叫杜家村的地方，正是贵妃的故乡。朕娘想，贵妃定然会感激七帅当年护其族人的恩情，定不愿意看到七帅被他人诽谤、诬陷。恩情，朝堂中最没有用的就是恩情。朕娘还知晓，这京城中诸多皇子当中，与公主关系最为要好的便是誉王殿下，而在朝中，五守备屡次与七帅争功，想将平倭之事以及功劳揽在自己的名下，幸而得到誉王殿下出面极力作保，才护住了七帅如今之名。朕娘猜想，如今最不愿意看到七帅被五守备扳倒的人，便是公主和誉王殿下。起来说话。多谢公主。公主殿下，实不相瞒，李家真娘想救，七帅，真娘也要帮。真娘不求公主什么，只求公主把真娘当成替七帅、替公主出头的一把刀，哪怕以身入局，粉身碎骨，也在所不惜。那本公主倒是想听听，你能替本公主做什么？真娘誓死与田家对抗，找出五守备跟田家勾结的证据，替公主、誉王殿下铲除祸害，护七帅平安。奴婢打听过了，御用监的确是空出一个位置。之前有侮辱牵线要给共墨的田家，可前几日京中士族也有人要凭关系来抢，田家想要这个位置，怕是还要多10几千两银子，不然怕是竹篮打水一场空。你要的指点，我已给了。你若能一击致命，李家自得平安；若是中间出了什么差错，我不会保你。真娘明白，真娘，多谢公主。翠霄姐姐，真娘，有人要抢田本昌、御用监的职位，这跟田家通藩有什么关联？自打文谦夜访田家通藩磨坊以后，这田本昌把所有的线索都藏了起来。可是如今有人要跟他抢官，他必定不会前功尽弃，哪怕铤而走险，他也会继续筹银子，接着贿赂侮辱。如此说来，田家还会继续暗中通藩。只要他们不停手，我们就有线索可查。怪不得听流民说，前些日子又有一些流民失去了踪迹。难
不成田家是想要故技重施，继续掳去流民，替他们治墨？崔小姐，我去南京这段时日，田家可有什么动作？哦，只是有一事，你听了莫要伤心。那田本昌怕是只有吴汝一人出力，并不保险。听说竟将田荣华嫁给了一个南京吏部能说得上话的刘侍郎当小妾，这将自家的妹妹推进火坑一次还不够，如今又要拿她去换前程，那丫头也真是够可怜的。当真？婚期急得很，听说嫁妆都备齐了，就定在大后日出门。畜生，都到什么时候了，他田本昌还一心想要卖亲妹子求荣，简直禽兽不如。是啊，偏偏是这个时候。崔小姐，可否帮我一个忙？你说。嫁给一个老头当妾，就是你们说的风光。你们谁觉得风光，谁去嫁，我不嫁。呀，妹妹，哎呀，坐。妹妹，姑娘哪有不嫁人的？要搁我说，前2回不算嫁，这回大哥都安排好了，定让你风风光光的嫁出去。你不嫁，大哥怎么靠你在刘大人面前为我说好话，快些在御用监谋官职呢？事到如今，由不得你。即便你不愿嫁，我也定会让你上了那花轿。好好看着他，别让他给我惹出什么麻烦。是。本身跟我来。小姐，泰生行给您送段子来了，送去库房吧。是，跟我来。芝娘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听说你的婚事，赶紧过来找你。你的婚事是真的吗？终归是我们田家有愧于你。我知道你是为了我好，但别再劝我什么了。趁着我大哥还没发现，你赶紧走。华儿，你到现在都不知道你大哥到底背后做了些什么。他为了自己的前途，勾结了南京守备之子，暗中通藩，犯下重罪。若是再这样祸害下去，你们家迟早会家破人亡的。通藩，我们李家之所以被污蔑，就是因为知道了他的秘密，所以他才想方设法的来封住我们的嘴，不然。那通藩的窝壁怎么会无辜的出现在我们李家？所以，他一面背着我做下这些勾当，致使徐家将我踢开，一面又逼我再嫁人，为他谋取更多好处。我已经托崔小姐姐打听过了，你要嫁的那个刘侍郎，1、2月内便会告老还乡。他让你嫁给他，并非求什么门路跟依傍，而是为了丰厚的聘金。聘金？田本昌想要御用监的职位，唯有再多施几千两的银子。而这刘侍郎家中有几分家私，又素来好色，于是你哥便托人把你介绍给了他，还狮子大开口，要了1000两的银子。所以你是说，他是为了当官，怕我卖了？不仅如此，这1000两不够他拿下这个官职的。如此当口，你有没有想过，
他为何这么着急打办婚事？必定是要借着你的婚事做出什么文章。华儿，这田本昌近来有没有什么异样的表现？或者你们家有没有一些什么奇怪的人进出？陈娘，你不知道，自从我回来之后，他说什么做什么都防着我。这几日来置办嫁妆的那些人都是些生面孔，有些人听起来都不像是徽州本地人士。嫁妆，他80%要继任的嫁妆，将那批通番墨运出去，好补足自己买官的钱。华儿，你想，现在外头风声这么紧，他不可能明目张胆的将这批通番墨运出去。可田家姑娘的嫁妆，不会有人查的。他可真是我的好大哥啊！一旦你上了花轿，你变成了通番的同伙，若是被抓到，百口莫辩，重罪难逃。华儿，在他田本昌的眼里，你根本不是他的妹妹，你就是通番的工具，是一个钱袋子。真娘，你说该怎么做？小妆映铜镜，胭脂成红衣。回墙青砖掩湿里，孤雁落成萍，孤芳难自已。过往细细无归期。一抹微发，为我添妆；一抹微影，引我心上；一抹微伤，与我荣光；一抹为我痴狂，纵我心光。万物生。